上框框照让影迷暴动啦。沙丘第二部即将上映，主演的好莱坞男星甜茶提摩西夏勒梅与女主角辛蒂亚近日前往南韩宣传电影，竟然登上刘在熙曹操的韩综刘 Chris on the block。 昨天节目官方 IG 晒出四人合照，还开心的比耶，天文写下目前地球上最美的拍摄对象提摩西夏勒梅辛蒂亚登上刘 Chris 了。这集节目确定将在28号播出，让大批影迷兴奋之户绝对死守首播，太强了，突破次元壁，刘 Chris 的地位得到好莱坞认可了。沙丘第二部主演群昨天也在南韩举办电影记者会，更入境随署比手指爱心，打这张宣传造势，让影迷相当期待。电影也将在2月28号台湾上映。